Hello，大家好，我是永恒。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给大家来一个《三国战记》的19啊，也是呢很久没看这个貂蝉的秒杀了，因为呢一直以来呢做的这个都是赵云的秒杀，赵云呢算是秒杀的这个游戏里边第一角色，第二角色呢自然就排到这个貂蝉了。那么这期呢咱们来看看不一样的路线啊，就是说呢秒杀里不会走的一个正路路线。正路路线是什么呢？就是没有孟获啊，俗称的没有二货。好，咱们这里呢面对孙吉先打一套开场连招，秀剑两次堪兵，然后呢继续这里看看要不要一个傀儡啊。没要傀儡直接必杀带走了，连这个第三追都省去了。表演大神呢叫做乖乖女婷婷啊，之后呢目前为止呢是一个秒一啊。再来看看正路有什么不一样。夏侯渊直接呢毒气开，这里呢把这个前边的清兵啊跟这个引怪的环节呢给省略省略啊。因为这个骑手的这个情况呢，有的时候这个需要将近，有的时候甚至需要一分钟之久啊，咱就不看跟这个怪走位了，直接毒气开，然后呢一追带必杀，二追呢这个一追顶大印，二追带必杀，然后呢三追最后呢直接拿下，甚至这个血量还够顶一个莲花，但是没什么用啊。好，这样呢把莲花也顶出来，然后呢把这个夏侯渊拿下，目前为止呢是秒杀两个 boss。第三个就是秒杀界的第一傻子孟优啊，这个孟优的话呢在这些强势秒杀人物的角色手中呢，比如说这个赵云了、张辽了、貂蝉了，都是很轻松的就能带走的。飞盘开跳踢天女，跳踢天女收个四一，随便追地踢一脚天女收个四一啊，再随便追地踢一脚收个四一，然后呢再扒了一下完事啊，很轻松就拿下了。血量少，人也傻，还能卡兵啊、好，到了真正的第一傻狗。第一傻狗登场，直接拉过来毒气开，漂亮。然后呢这里可以选择灵气和仪器，这是一个仪器方案啊，反正都行，因为到张辽怎么都能四颗气啊。这样的话呢扔了一个气之后呢，后边的三追呢只要是不失误 AB 就可以带走了。这个貂蝉的秒杀呢也算是所有的角色里边秒杀呢最好入门的，因为呢你只需要学会一个稳定的追击连以及一个这个正常的连招带必杀就可以，连招只要熟练啊，基本上你玩貂蝉呢都能秒个五六个，就是刚入手时间不长的时候。然后呢再往上进阶练练看兵，这个貂蝉呢练到秒十个好像还是比较轻松的一件事啊。张辽把这个小兵清掉，好，没有天下兵以后呢，张辽是一个标准的毒镖开四个气正好带走的一个 boss， 咱们呢给他引到墙角，这个毒镖只要命中就可以这个击杀了，看到是吧？最终走位的话呢，平时要很久啊。好，毒镖开，直接呢四开天女 ，BA 天女带必杀，这是一个貂蝉标准连招。然后呢，这个追地呢也是标准追地 ，A 盾 A 追地之后呢，这个八二 BA 的一个 T 三角。然后呢给一个必杀啊，这样的话呢伤害是正好啊，不多不少正好死。这当年这 boss 的血量不知道是不是为貂蝉设计的。好，这样呢是秒杀掉了第五个 boss 了，咱们呢继续看看下一关的吕蒙啊。正路的好处呢就是可以呢多捡一把张灵剑啊，但是呢少一个绝招，然后这个貂蝉想秒许褚需要绝招，所以说呢只能在吕蒙身上榨取。来一个飞盘，来一个张灵剑，然后呢张灵剑来一个护接，这样的话呢可以把伤害打高，让自己呢这个可以接撞。天女调秀剑，天女秀剑 AB 接天女，第一追给一个撞啊，四一给一个撞，然后呢第一追再给一个撞，因为这个绝招是要撞三次的，所以说呢你得这个用张灵剑打够伤害。其实一个张灵剑也能撞绝招啊，只不过的话呢连招会比较费劲，像这个呢就很轻松了，甚至呢连能量都没用啊，两张灵剑拿下绝招，一个漂亮的连招带走吕蒙，秒六。下一个沙漠科，沙漠科是一套固定的方案。沙漠科的话，对于貂蝉来讲呢，就是空气槽，主要是空气槽。连招方面还好，剩下看兵呢就看点天意了啊，因为这种不能卡兵的 boss 呢，还是比较的那啥的，是吧？其实现在就可以爆气了，他这个爆气有点晚啊。他是习惯于爆气之后呢弹倒 boss， 然后呢把这个大狗打一个 8A 伤害正好够飞盘死，准备了隐身衣，哎，隐身衣之后气槽够了开飞盘。好，调修剑看兵，天女 8A 两脚，天女 8A 踢满，然后正好 AB 之后气槽消失，给一个修剑看兵，反手打追地，哎，这样的话呢天女护接给 AB 啊，这个修剑呢是可以在天女中间夹杂着看兵的，天女之后可以修剑 AB，然后呢重型 boss 呢这个天女的双护接很容易，哎，大狗还行啊。
这样的话那是一个标准的貂蝉一气秒杀马克，然后会换一个新的祝融令。然后这个家暴环节就很简单了，这个貂蝉打吕布是有伤害加成，而且是巨额伤害加成。好，咱们来看啊，开场开个毒气随便打就死了啊，这个真是随便打，就是用貂蝉最标准的连招。然后啊，他这里是想打一个这个天女护阶啊，其实这个大可不必啊，因为这个貂蝉打吕布怎么打怎么有啊。追地呢都是一个最标准的追地啊，踢三角蹲 A 踢三角，天女接 BA 正好就死了，甚至吕布还欠咱貂蝉点血啊，标准的家暴现场。这样呢目前为止呢已经秒杀掉了八个 boss 了，这个和氏璧就不用捡了。好，来看陆逊，他选择了一个稳妥的一个开招啊，毒气之后呢隐身一 A 一下天女，把这个四招一式最后用必杀收，然后呢连环看兵。这样做的好处呢是可以让隐身一在你第一套这个追地的时候呢隐身一的时间还在啊，这样呢能防止一下背后的小兵砍你啊。这套方案呢是非常稳妥的一个方案啊，当然了也不是万无一失啊，因为这个莲花能不能中是看脸的。不过呢这个方案呢会比正常不用隐身一开肯定是要稳很多的，秒九。然后呢许褚开场要打开场了啊，开场准备九节杖状元状，好准备开了天女，然后呢 A 天女A 必杀。那这套连招最早还是我打的，这个最早的时候呢貂蝉就是固定在14上了，没人去打貂蝉15。然后呢我说这个招安状加这个绝杖啊能秒这个许褚，然后呢凭运气能秒这个黄盖啊，当时在那个年代的话呢他们都表示不理解啊，说这个赌运气的不算秒杀啊，这个怎么说呢，就是感觉咋说呢，就是这个玩家圈子我以前也谈过，就是玩家圈子它不一样啊，就是幺九这个圈子的话呢它都推着前进啊。比如说当年的赵云啊，这赵云14方案13方案的时候奔14，哎都说14方案不行不靠谱啊，哪哪不好没人打。然后呢后来慢慢推着打，就日积月累以后啊能14了。包括14到15也是这么说，15到16也是这么说，包括现在16到17它还是这么说，是吧。好，那咱们的话题回来，这里为什么也会倒一倒呢？因为他要等气槽结束啊，这里是必须得先爆气，然后用这个酒壶弹倒，因为酒壶弹倒不掉血。为什么要让他弹倒呢？弹倒以后呢，有很大概率张角金中半兵啊，然后呢再打这个张角金的连招，因为这个貂蝉秒黄盖呢，没有这个张角金的半兵是秒不了的，哎，除非你用张壮。所以说呢，这是个看运气的方案，这下未必是半兵，但是呢就是赌点运气了，没有半兵就秒不了啊。所以说呢，这个秒黄盖呢就是。主要是看那个张小金放倒的方法呢，因为你不可能你不放倒就张小金半兵是连不上的，所以说必须得放倒一次。所以说呢这个暴气加酒壶是放倒的这个方法，这个打黄盖的时候当年也是我说的，这个放倒以后啊，然后呢给一个这个啥，因为貂蝉的秒杀酒壶是没用的，就正常的秒杀里边酒壶是没用的，所以说正好用到黄盖了。但是呢很多人包括现在啊可能呢都这个都不那啥，都始终觉得这个是说这个搁运气是吧，不靠谱啊。但是呢确实啊它能提升这个游戏人物的极限，比如说这个貂蝉啊秒杀的极限呢就是秒15个 boss， 你就得碰一碰运气啊。好，之后呢这里呢把这个魏延呢也是三期抽掉，很轻松啊，傀儡开的话呢更轻松了啊，不用傀儡开飞半开也一样，这样呢已经秒杀掉了12个 boss 了，还有最后一个司马懿啊，本局游戏就结束了。因为走的是正路啊，没有两次的孟获，所以说呢只能秒13个 boss 了，没有再能秒的了。好，用酒壶把气蓄满，开场张小金清兵不伤司马懿，然后呢以身一毒气开，这个司马懿呢就秒掉了。这个司马懿呢是一个属于基本功的一个提升啊，因为什么呢，因为他屏幕左边视野不好，他看不到怪从天上落地的位置，就需要你对这个连招的节奏掌握的非常好了啊，这就是一个基本功的小提升。但是对于这个常玩这个貂蝉的高手玩家来讲呢问题不算太大。那么好吧，伴随着貂蝉秒完司马懿呢今天的视频呢就告一段落了，各位呢喜欢我的视频呢别忘了给点一点免费的赞啊，这里呢也是感谢大神的精彩表演，也是感谢呢各位呢将近一个小时的一个收看啊，我是本期的解说永恒，咱们明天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拜拜。